say you're a vampire and you're burning in the light. Stuck watching movies, I can't stand the black and white. 现在人在韩国首尔的仁川机场，我今天要搭乘 CX439从韩国仁川前往香港国际机场，时间的话是1点40分起飞，预定是4点35分会抵达香港。刚才已经去 check in 完了。在 check in 之前，大家记得就是如果你有来韩国有退税的话，记得可以到 J， 就是 J 这边，它有那个自动退税的机台可以做退税。你要先去扫描你的退税单，你的护照跟你的退税单之后，它如果有显示你的退税单是需要海关申请的话，那你就必须要走到这里，然后去给海关盖章，然后盖完章之后才可以去托运你的行李。入完海关移民关之后，你就可以走到28号登机门附近，就可以去领取你的现金，就是你的退税的金额这样子。好，那就跟着我们一起搭乘这次 CX439前往香港吧 ，Let's go！ 好的，我现在已经退完税，拿到现金了。它就在28号的登机口旁边而已，蛮好找的。有一个 Tax Refund 的柜台，然后进去的话，它有人工跟机器。然后如果你是要拿美金或者是台币的话，你就要走人工柜台。然后不过如果你要退韩币的话，就可以直接到旁边的那个机台做退税，它就会直接退给你，蛮快速、蛮简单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就逛一下。旁边这边的话就有 Gentle Monster 可以逛一下。再来的话就直接前往登机门咯，就准备搭乘我们的飞机前往香港。Let's go！ 我的话现在是在45号登机口这边，有一个 GS25，然后里面可以买你想要带回去的，像是香蕉牛奶。但因为香蕉牛奶的话，它要冰，所以建议的话就是进海关之后再买，这样比较不会坏。然后有的人都会带一些保冷袋啊、扩拉装这样子。好，那就分享给大家。它的那个翅膀是这样翘翘的。好的，那我已经上飞机了。然后这台飞机是 A321，比较小台而已。然后它的配置的话是33，飞机比较小。然后但这台好像人很多，应该会很满。那我们就期待我们的餐点吧。萤幕的话，我坐的位置是60K。然后萤幕的话看起来蛮新的，有一个充电座，然后有一个小桌板，然后它是走这种灰色调的，它旁边这个拉起来它就可以掉下来，然后有杯架跟一个可以放手机的地方。好，然后它这台飞机刚刚有说到蛮新的，它是有 Type-C 跟 USB 的充电口，然后手机架的话就是刚才有说到手机架的话是这样放。然后可以充电，很赞诶，超方便。座位的话，前面的话大概是一个拳头，侧边的话也是一个拳头左右，就刚刚好。然后现在4月7号开始，国泰航空禁止在搭乘飞机的时候使用行动电源，分享给大家。对。不过现在基本上各大航空应该都是不能。就是慢慢的，好像慢慢的，好像在飞行的时候不能使用行动电源，所以如果你有充电需求的话，可以看一下飞机上面有没有充电口，那就是等到起飞稳定之后再充电，飞降落的时候就不要充电这样子。来看一下萤幕速度，它这个萤幕比较大，对啊，我刚才有说蛮大的，然后画质也比较好，画质蛮好的。好像会累格一下，但画质算蛮高清的。
see the other side, but I'll take some time. So you're afraid to twisting down the track. Somebody later move forward 2 steps back. 飞机餐来了，那今天吃的是韩式鸡肉饭，跟它的前菜沙拉吧，是虾仁的，然后水果，还有哈根达斯。今天吃巧克力口味的，应该是年糕对不对？应该是，就蛮好吃。年糕，有点小辣。有点辣，但蛮好吃。鸡肉不会太柴，就是正常。然后呢，酱辣，辣辣的，还蛮好吃。然后沙拉，它是小黄瓜、虾仁凉拌的，然后还有一些生菜这样子，很清爽。吃完了。厕所就是中规中矩，空间不大。抵达香港机场了，超热的。今天真的超热，今天搭下来这一架飞机蛮新的，然后我们吃的那个韩式鸡肉饭也还不错，因为飞机比较小台，所以整个那个遇到乱流晃就真的蛮晃，不过降落的时候还蛮顺利的。以上就是我们的影片啦，大家喜欢的话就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给小朋友。